大家好，我是桀骜的一名 MC 主播，一首大漠边疆送给你们，喜欢的多多评论，多多转发。故友重逢就像老歌重唱，歌词没变，只是意味深长。别在难过的时候喝酒，别在要走的时候回头，也许我应该趁着装疯，借你怀抱留下心马纯湖啊。我在塞北受尽风霜，你在大漠边疆，尘埃落定会把你下，可却不敢上招。路漫漫又长夜，昨晚酒馆人满为患，心切乱却当断不断，剪不断那里很乱。我以为我绝地逃亡，撞碎那面南墙，然后我一见装备口疲惫上了你床。那晚我留夜抹红唇，在你睡眼朦胧，你去变了花花世界，并没什么不同啊。清晨雨露走来阳光，一夜循环未央，却只留下镜中的妆，你的淡淡余香，趴在马背窃窃思绪，摸着它就像你。你夺走了我的身体，也占据我心里。我这一身散碎烟花，72道伤疤，献给你的大漠飞沙马蹄踏碎的家。于是我穿过了草原，朝着眼泪的弦。你曾说我真想要你出现我的面前，可我走了十万里路，也不见你脚步。游荡的你会在哪儿啊？喊我朝朝暮暮，那是属于你的荒漠，可却不是我的。我只是你的茶余饭后再做一位旅客。夜晚的我踉踉跄跄，脸上眼泪汪汪，心脏有只小鹿乱撞，闹得人心惶惶。又是一场淡淡秋风，即将迎来的冬。山间传来你的歌声，却是飞来的鹰。它飞过也带来了血流我心的狂野，暴躁不安的我那就为你流一些血，把思念刻在了墙，可惜却欲亡未亡。有情人会至死也想天与辣我都，常可寂寞暗淡无光，与叹口气口相当。我的爱人远在他方，救不到我体香，就做个女痞流氓，请保持嘴角上扬，路途遥远，心要轻狂，做最大的魔王。感谢大家收听啊，喜欢的多多评论，多多转发。